鲜艳的色彩，洋葱形的屋顶，这座一眼看上去像摩尔或者是俄罗斯式的建筑物，其实是位于美国南达科他州东部米切尔镇的玉米皇宫。透过这栋建筑，我们想向外界展示我们耕种的能力，特别是一年一度的秋收，这里都会主办大型的庆祝活动。玉米皇宫在1892年建成，后来因为需要配合当地的社区发展和防火条例而更改，又在1905年和1921年搬迁重建。今天宴会彩排、毕业典礼、大型音乐会，以及每年120到150场的高中和大学篮球赛，玉米皇宫密集的使用率不亚于任何一个大城市的音乐厅和体育馆。还有外墙上由彩色玉米构成的巨型壁画，更是吸引了不少本地和国际游客从四面八方不远千里来一睹这座会堂的风采。We have a committee that comes up with design themes. 壁画每年的主题都需要由筹委会通过，才交给设计师制图。From the pencil sketches, we'll 经过第二轮筛选以后，定案的草图便会进入数码放大与分色的制作程序。Start putting in the colors. This year's theme, American Pride. 今年主题是美国人的骄傲。除了国旗以外，我们还想到了很多不同的点子。Certain things come to mind. The Liberty Bell. 比如说飞鹰、自由钟和投票选举等等。American pride issues. 制作这些壁画所使用的是最初由印第安人种植的硬壳玉米。韦达·施特兰德是玉米皇宫壁画的原材料供应商。经过多年不断改良，他们已经可以生产出12种不同的颜色的玉米。We used to only have 3 to 4 colors, and he got the one. 当初我们只有3-4个颜色，我的表兄就尝试着把深浅的咖啡色玉米种子分开来栽种。And the light brown seeds and plant them separate. What would happen? 看看结果会怎么样。经过反复的实验后，他终于成功地种出了2种不同的咖啡色。后来我们又用同样的办法把原来2种红色增加成3种。此外，其他的颜色还包括了紫色、黑色和今年新开发的绿色。不过由于绿色玉米的收成并不理想，所以还不能正式派上用场。壁画组装前的准备工作通常都安排在每年的6月份进行。技工们会把外墙预先换上新的稻草，等到8月底，所有需要的玉米运到了以后，安装工作才会全面展开。But there's a lot of difference in the corn, and you got to make sure that it. 我们要确保那些玉米不要过熟，因为如果错过了季节，它们就会变硬，在定装过程中爆裂。拼造这些壁画时，每一块玉米都会打上大概6到8个钉子。我们算过了，装饰整个会堂需要用超过265000颗玉米。玉米皇宫的日常运作不会因为外墙的施工而放慢脚步。这个周末是全国青少年拖拉机竞踏大赛，来自全美国以及加拿大的青少年拖拉机竞踏冠军都在玉米皇宫一较高下。我们在这里主办这个大赛已经有8到10年了，以前是在内布拉斯加州的奥马哈，这个新场地比旧的好多了。玉米皇宫是一座以农业为主题的建筑，我们有很多参赛小朋友，也正好是来自农村，大家真是配合得天衣无缝啊。The poll will be age groups 4 through 12. 比赛的年龄组别从4岁至12岁都有，男女分开，每个组别的前5名都可以得到奖座。
定胜负的方法非常简单，谁踏得最远，谁就是冠军。不过距离越长，拖拉机的负重就越高，前进时也越耗力。一般来说，在比赛中，拖拉机进塔的距离都是在25到28英尺之间。欢呼声、喝彩声互相交织着，玉米皇宫为这个人口只有15000的中西部小镇平添了几分明快的都市美丽。美国万花筒记者莫干生在南达科他州米切尔的采访报道。